贾伯斯的最后告别作品 iPhone 4S 目前正在全球7个特区已经开始开卖了。在美国方面，我们来看看这些果迷们，他们不畏晚上的低温，拿着睡袋在苹果专卖店外熬夜排队，他们以实际的行动来表达他们对于贾伯斯的追思以及怀念。身穿蓝色 T 恤的苹果员工高声欢呼，冲出苹果专卖店，和排了一个晚上的 iPhone 迷们击掌庆祝。这就是每一次 iPhone 首日开卖的标准仪式，尤其是当手上真正拿到最新的 iPhone 4S， 苹果迷们可就笑得连嘴都合不拢喽。第一支哎，第一支台湾第一支喽，真的第一支在这里手上，白色的，花了350块美金吧。啊，送啦！迷 iPhone 可不分男女，来自台湾的 Betty 才刚刚买到 iPhone 4S， 就对最新功能的 Siri 语音秘书功能了若指掌。Set alarm for 6 p.m. tonight。大家都开始。I set an alarm for 6 p.m. Is it going to rain today? It doesn't look like it's going to rain today。不会下雨。虽然苹果专卖店里挤满等着结账的 iPhone 迷，但是外面排队的人潮却比不上去年 iPhone 4开卖时的人多。不过对始终的苹果迷来说，熬夜排队等 iPhone 就是值得。2:30 in the morning this morning, so that's like 6 hours, yeah. Because a lot of people are not as anxious as we are and losing sleep over it. We're an Apple product groupie.全新 iPhone 4S 虽然外形跟 iPhone 4长得一模一样，但是内容和功能却增强了很多。这是为什么让所有的 iPhone 迷一大早就挤满了洛杉矶的 Apple Store。以上是东森新闻王祥良、殷宏文来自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